大家好呀，欢迎来到米虫看剧。今天我们继续讲解杀人者的购物目录第三集。上集我们说到，双截棍大爷的伪装被大成发现后，他拿出小刀挟持了雅西。情况之下，大成随手捡起地上的黄桃罐头，准备对着罪犯丢去。看着罐头，大成陷入回忆，当初他在巧克力派盒子里看到诈骗犯留下的回归话语后，没过多久，一天夜里，罪犯出现在超市内攻击了大成妈。大成发现后，将手里的黄桃罐头砸向罪犯的头部，罪犯当场晕倒在地，血流不止，这才有了之后金组长帮忙掩盖血迹一事。只不过罪犯没想到手中柔弱的雅西居然是个彪悍的警察，一个过肩摔就把他制服。大成怀疑着来到罪犯身边，拨开他的头发，发现头皮上有一道伤疤。为了确认眼前的人就是当年的假钞罪犯，大成让他重复那句当年使用假钞时说的话。只见两者的语气一致，大成确定他就是当年的罪犯。这下却轮到雅西疑惑，因为他明明看见假钞罪犯已经被大成杀死。时间再次回到大成高中时，妈妈在超市被挟持的那个夜晚，当晚雅西准备好了礼物送给大成，趁父母睡下后溜出家门。当他来到超市的玻璃门前，亲眼看见大成把一个罐头砸向罪犯，使他头破血流，昏迷不醒。惊慌之下，雅西把礼物掉在超市门口，匆匆逃走。听完雅西的话，大成也恍然大悟，原来那个让妈妈担心许多年的目击者就是他。大成对罪犯说着，即使要向自己复仇，也不能随意滥杀超市的顾客。罪犯却一头雾水，大呼自己有严格的职业操守，从来只诈骗不杀人。正当雅西和大成要把罪犯扭送去警局时，两人同时接到了电话，妈妈那边发现了新的死者。两人把罪犯押送到了案发现场，得知罪犯还活着，妈妈和金组长都无比震惊。当年大成打伤罪犯后，金组长曾顺着血迹来到垃圾桶，看见罪犯已经奄奄一息，但金组长没有救下他，而是转身离开。之后小镇上没有发生任何事，没人举报发现尸体，没人发现凶杀案，罪犯就这样再一次消失。罪犯还在指责金组长没有救下自己时，妈妈却大吼罪犯本就罪该万死。正是因为他的再次消失，让大成心中产生了阴影，害怕罪犯何时又会回来报复。因为这股想法，他开始整日心神不宁，无法用心读书，也无法顺利考试。明明从小就是神童的大成，彻底沦为一个废材，只能在超市打杂工。这时警局的都刑警来到现场，将罪犯当成嫌疑人带走。大成在离开案发大楼时，眼神无意中瞟见走廊上一个戴兜帽男子的身影，但他并未在意，和雅西一起送妈妈回家。沿途妈妈得知雅西居然是当年那场劫持案的目击者，心中无比心疼，小小年纪就要忍受这样的秘密，雅西一定很辛苦。刚说完，雅西就哭起来，原来他之后立志要成为警察，正是为了保护大成，避免罪犯再次回来报复。妈妈立刻安抚雅西，感谢他的默默守护。所幸罪犯已经落网，妈妈心中的大石头也能落地，他再也不需要半夜惊醒巡视超市。如今危机已经解除，大成不必再来超市打工，可以去做自己想做的事。但大成想要有始有终，在超市干满一个月，顺便提高店里的销售额。妈妈笑了笑，三人互相依偎，走在回家的路上。但身后的草堆里似乎有一道视线在窥探。经过这次风波，雅西和大成再次重归于好。大成告诉雅西，自己对附近发生的谋杀案十分在意，因为第一宗死亡的熟客最后一次来到超市时，买的就是他手上的玩具洗衣机。熟客告诉他，把适量的烧酒和啤酒倒进去搅拌调制，风味绝佳，这是某个学生家长告诉他的秘诀。大成满心惆怅，明明是好端端活着的人，为何会遭到这种厄运？另一边，都刑警在案发现场的附近发现了一辆滑板车，之后他对罪犯进行审问，还通过调阅监控，几乎证实了往女孩家门外挂可疑购物袋的人就是他。说起这么做的动机，罪犯气愤地表示，他是要对大成母子复仇，想弄出奇怪的传言，让超市渐渐没有生意。但是购物袋里一些肮脏的东西，罪犯却拒不承认，他只放了巧克力派。对于杀人案更是连连喊冤，为了洗脱自己的嫌疑，罪犯开始往大成身上泼脏水，抖出自己差点被大成杀死的往事，还言之凿凿地告诉都刑警，杀人这种事历经了第一次之后就会越发得心应手，如果都刑警实在无法相信自己，就把他关进监狱，如果期间再有案件发生，他的嫌疑自然就被洗清。隔日超市上班，
胖姨满脸愁云，告诉其他同事，她怀疑超市的风水不好，店里死了两个熟客，还分别是大成和妈妈发现的尸体，加上大成总是没法通过公务员考试，足以说明超市弥漫着种种的不祥。胖姨关心超市倒闭，但更担心自己。她对着同事阿美抱怨，自己在超市工作过，会不会沾染上晦气，怎么都甩不掉。两人对话期间，大成就安静地坐在一旁吃饭，不言不语。直到胖姨说起自己去警局打探了消息，警方暂时只能把罪犯定为跟踪骚扰犯，听说真凶另有其人，大成这才精神一振，冲出超市。他第一时间向雅西确认胖姨说的，雅西也点头默许，因为在法律上没有足够的证据指控罪犯杀人，如果只是以此定罪，罪犯受到的刑罚也会很轻。大成十分不解，熟客尸体边的巧克力派，女孩死亡时地上掉落的黄桃罐头，无论哪个都与他和罪犯的恩怨有关，罪犯绝对和杀人案有所联系。可刚说完，雅西就提醒大成，正是因为这些因素和他有关，警方很可能也会把大成列入嫌疑，他最好不要再提起这些事。雅西刚说完，独行警在翻阅更早的监控时，却发现某日深夜，一个神似大成的背影背着外卖箱子，鬼鬼祟祟地溜进女孩居住的大楼，再联系到之前看到的滑板车，这一举动让他心中升起怀疑。新人钱柯南自从来到生鲜区之后，凭借乖巧帅气的外表和抹蜜的小嘴，哄得光棍主妇们十分开心，腥味弥漫的生鲜区居然成了超市里人气最高的地方，同事们都对他刮目相看，包括大成。但大成并非是因为他拉拢客人的能力，而是案发那天大成离开时看见的可疑兜帽男正是钱柯南。大成开始不露痕迹地监视钱柯南，发现他对独居女顾客格外关注，大成还查阅他的资料，住址显示钱柯南和女孩住在同一所公寓里。大成把自己对钱柯南的怀疑告诉雅西，不顾对方的阻拦，开始私下进行调查。趁着钱柯南工作时，大成拿上储物柜钥匙，悄悄打开他的柜子，居然发现一个化妆包，里面还有一条女性内裤。巧的是，钱柯南正好返回要拿新的鲨鱼手套，大成惊慌失措，但还是在钱柯南回来之前收拾好一切，还顺走钱柯南家的门卡。大成匆匆离开超市，潜入钱柯南家，在衣柜里发现大量女性服装，还有许多丝袜，其中有一件外套正是女孩那晚来到超市哭诉时所穿的。大成立刻把这个发现告诉雅西，正在通话时，钱柯南已经悠悠地回到家，原来他已经提早把生鲜的货品卖完。大成只好快速带上自己的鞋子从窗户逃走，像壁虎般紧贴在大楼外墙。钱柯南并未发现家中被入侵，只是关掉窗户，随即在屋里坐下，拿出一顶假发，不知在摆弄些什么。大成从窗外看见这一幕，只觉得无比诡异。雅西听见电话里大成遇到困境，立刻赶来支援，他也爬上窗户，两人看见钱柯南给自己穿上丝袜，还对镜梳妆打扮起来。大成和雅西一直盯着钱柯南，发现天黑之后他化身为一个年轻女郎离开了家，两人一路跟踪，却在闹市把人跟丢。与此同时，同事阿美独自走在回家路上，总感到身后有一股灼热的视线，她心中害怕，不禁加快脚步，大叫着跑回家中。本集结束，好了，这就到这里啦，欢迎点赞留言关注米虫的看剧和煲剧频道，每天定时打卡米虫，一整天嘴角笑弯弯哟，拜拜。